吉英大典在即，这些权贵子弟多半主都会报名。朕带你提前来看看。另外，朕打算在大典当天昭告天下，本届魁首无论出身国界，即刻招为我大夏驸马。什么？银环呢？叫他出来陪本公子喝酒。今夜全场消费，本公子买单，喝，都给我喝！他是谁？回陛下，此人乃定南王的长子江离，京城出了名的纨绔。二位面生，第一次来，看上哪个姑娘，我给你叫。不必了。别害羞嘛，除了我怀里这个，其他姑娘随你挑。把你的脏手给本公子拿开！哈，原来还是一对上阵父子兵，失敬失敬。你爹江正月平日就这么教你的吗？哈哈，世伯您认识我爹，那更得喝一杯了。大人，咱们这儿的姑娘卖艺不卖身。不卖。老子今天偏要看看，是你们这儿的规矩硬，还是老子的拳头硬。我可是你们大夏皇帝请来的客人，别说皇帝老儿了，就算是天王老子来了，也得给我3分薄面。主是。还有高手！朱统领的武艺看来又有长进啊！陛下，刚刚村色楼那几人并非臣所杀，且这个人的实力绝对不在我之下。你可是大夏最强战力，境内还能有谁比你更强？大夏唯有一人，实力在臣之上。谁？银面修罗宇文拓。什么？宇文拓今晚竟然在翠色楼？爹，你怎么在这儿？逆子，还不给我跪下！爹，您消消气，气坏身子不值当。我不就去勾栏听听曲，喝喝酒吗？没做伤天害理的事儿啊。大哥，那春色楼是听去喝酒的地方吗？谁不知道你和花魁银环关系匪浅，每夜为博他一笑都要豪掷千金。你个逆子，看我今天不打死你！老爷，你别动怒。离儿从小没亲娘，我虽是小妈也舍不得重罚她，这才让她性子野了点儿。不怪你，是他自己不争气。爹，你上次教我的剑术，我又进步了。你要有你弟1半懂事就好了。你看看你现在像什么样子，烂泥！滚去祠堂反省，别碍眼。大夫人突发急症，快去叫大夫！娘，你醒醒！娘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为你讨回一个公道。怎么哪儿都有这败家子？吉英大典，洛上阁5个名额：户部尚书之子赵元洛，大儒李家李承风，镇北王独子萧战，定南王次子江若木。第5个名额，定南王长子江离。什么？这种废物纨绔也能入选？江离，那个大夏第一纨绔，他凭什么？哎呀，我都没报名，怎么还选上了？江离，你是不是走了什么狗屎运？运气也是实力的一部分嘛。吉英大典不是儿戏，你若丢人，丢的是大夏的脸。李兄放心，我有分寸。废物而已。江大公子，我倒想请教了。你平时既不上课，又不习武，你这名额
是怎么拿到的？或许是靠长得俊。真是不要脸！极阴大典上刀剑无眼，我看你还能神气多久？公主这么关心我，在下受宠若惊。关心你，省省吧。我只是不想大夏的颜面被你一个人丢尽了。娘，那个废物居然拿到了极鹰大典的名额。他入选更好，这样你只要在极鹰大典好好表现就行了。可要是他在大典上出了风头，就他一个文不成武不就的废物，极鹰大典可不是过家家，堂上刀剑无眼，死了残了也是正常的事。到时候要真出了意外，只能怪他自己没本事。记住，若木，你才是定南王府的继承人，江离那个废物只不过是你的垫脚石罢了。父王，那个废物怎么也站上台了？院正选中的人，想必一定有什么过人之处吧？别人我还相信，但他，呵呵。靖南王，怎么你家大儿子也登台了？听说他连剑都拿不稳，你这不是要把定南王府的脸都丢光啊？老爷，离儿输赢无所谓，反正咱们还有若木。爹放心，儿子一定拿下头名。江离，你待会儿上台可别吓尿裤子，我赌他一炷香都撑不到。废物必究是废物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此次极鹰大典，夺得魁首者，迎娶建宁公主为大夏驸马。大夏驸马，爹，放心，儿子志在必得。定南王，你那个大儿子连站都站不稳，二儿子也就三脚猫功夫，这驸马怕是要落到我萧家头上了。战儿，让定南王看看什么叫虎父无犬子。是，父亲。驸马，谁稀罕？大夏的公主，老子取定了。此番我只想找到合适的对手一战。谁要是能娶到建宁公主，那可是一步登天了。驸马，那个建宁公主一看就是个麻烦，我娶她还不如娶银环呢。极鹰大典现在正式开始。13位参赛者抽签决定对手，抽中13号则轮空，直接晋级8强。真是运来了，挡也挡不住啊！什么？那个废物居然抽到轮空了，不公平！黑幕，黑幕！这个逆子运气还真好，又让他走了狗屎运。这个废物躲得过初一，躲不过15。丢人现眼！第二场对决开始。下一个，连李成风都撑不过10招，我们真的打不过他们吗？第3场对决开始。若木，好样的！你才是我们定南王府的骄傲。还行。大哥，下一轮你最好祈祷别碰到我。定南王，你儿子交手近10招，还差点输了吧？还是我家明儿稳健，5招之内就拿下了。不过是赢了场初赛，至于吗？至于，毕竟你大儿子连打都没打，全靠轮空混进来的。
快的剑，这西域女子什么来头？听说她是天剑山的人，剑法传自剑主。晋级极鹰圣殿的8强选手分别是八风、柳生十兵卫、江若木、肖战、阿娜莎以及江离，请选手们稍加休息，马上进行第2轮比试。大夏5人自战，第2轮只剩2个半。公主是3个，江若木、江离和肖震。那个轮空的废物，算他是半个人就不错了。都看我干嘛？我又没上场。大夏那个公主长得是真水灵，老子要是当了驸马，天天让她伺候俺。你是来比武的，还是来娶亲的？老子2个都要。怎么，你有意见？你想动手？2位，大夏阵营还有3人，你们现在内讧，是想把魁首拱手让给他们？哼，你说怎么办？第2轮规则是手擂战，我们3个谁先上？老子先上，把那3个大夏废物先砸扁，最后再跟你们分高下。你若输了呢？老子会输？就大夏那帮废物？那就这么定了，你先上。八风若赢了，我们再分高下；若他输给了，把那个江离他交给我，我要亲自会会他。你对他感兴趣？6强已定，接下来手擂战，首台擂主需接受所有挑战者车轮战，最后站在擂台上者即为魁首。车轮战，这对先上场的人太不利了。正为不利，才显真本事。南蛮八风在此，你们大夏的废物们，谁先上来送死？放肆！区区蛮夷，竟敢如此猖狂！战儿，你先上，让这镇蛮知道镇北王府的厉害。我先来。定南王府次子江若木领教。挠痒痒呢！下去吧你！儿子！下一个！镇北王之子肖战。战儿！大夏全败了。还有1人。这个逆子！老爷，离儿上去也是送死啊，不如让他投降吧。定南王，你大儿子还不上，难道要直接认输，把驸马让给这个臭蛮子吗？他要是敢认输投降，本宫定饶不了他。大夏没人了吗？那个叫江离的废物呢？滚出来受死！江离，上去啊！别丢大夏的脸，他上去也是送死，还不如认输呢。废物就是废物，连上台的勇气都没有。真是的，想偷个懒都不行。果然是废物，连路都不会走。你家大儿子这是上台比武还是上台磕头啊？江离，你是来搞笑的吗？赶紧下来吧，别丢人了，咱们大夏的脸都被你丢光了。我就说嘛，废物终究是废物，连走路都走不稳，还想打擂？大夏没人了，派这种货色上来给老子磕头，老子都不好意思打了。又在装，我倒要看看你能装到什么时候。没意思。这台阶谁修的？本公子明天让人把它拆了。像你这种靠轮空混进来的废物，老子一拳就能把你砸成肉饼。定南王，你大儿子上去送死，你也不拦着，还是说你巴不得他死？实在不行就投降吧。娘，
您就别替那个废物操心了，他自己想找死，怪得了谁？就是你刚刚打了我二弟，还有我大侄子。是又怎样？老子打的，你有意见？打他们俩过瘾没？要是还不出气儿的话，我把他俩叫回来，你接着打，我保证不拦着。这个废物死到临头还有心思耍嘴皮子。这小子，别废话，吃我一拳！他躲开了，应该是运气吧。八风这一拳打偏了。躲？老子看你能躲到什么时候！天地变动拳！这废物只会躲吗？哈哈哈哈哈！靖南王，你儿子是属泥鳅的。你就只会躲吗？出手啊，废物！江离，你倒是打呀！他要是会打，母猪都能上树。这个懦夫，真给咱们大夏丢人。就你这种废物，你娘要是知道你现在这副德行，估计棺材板都压不住了吧？听说你娘死得早，难怪没人教你怎么做人嘛！废物生的，果然还是废物。他替江离的娘，这个蛮子人品真下作。你刚才说什么？我说你娘就是个废物，生的儿子更是废物中的废物。这个江离到底是什么人？难道说那天春色楼？好，院正选中的人果然非同凡响。怎么可能？这个废物怎么做到的？这还是那个纨绔吗？这是离儿。不可能，他怎么可能一拳击败八风？这不可能，一定是八风连打2场，体力耗尽了。对，肯定是这样。那个废物捡了便宜。这一拳，速度和力量，连我都做不到。这个废物这么多年，难道一直在藏？啊，这不可能！八风那可是一拳不对，肯定是八风连战2场，体力不支。定南王，你家大儿子运气是真不错。要是八风全胜状态，恐怕那一拳打在人家身上，连挠痒痒都不够。殿下，终究是要交给你们的。一拳，他一拳就把八风打飞了。那不是运气吧？那一拳的速度，我根本没看清。我们一直都在骂他废物，可他……你们激动什么？八风连打2场，早就没力气了。江离那是捡了现成的便宜，换谁上都一样。车轮战懂不懂？八风刚打完江若魔和萧山，体力透支了。江离这完全是运气好。江离，你果然不简单。终于等到你了。离儿，活下去，替宇文家报仇。母亲！娘，你的儿子不是废物。八风战败，无法继续。江海获胜，成为新任擂主，是否有人挑战？我来。等等，他是我的。说好的，八风打不过的敌人交给我。我改主意了。唉，你们能不能一起上？我赶时间回去洗澡。
这个废物居然敢同时挑衅西域天剑山圣女和东瀛第一刀者，他疯了吗？他疯了吗？有意思，这才像个年轻人。我先。天剑山，阿娜莎，请赐教。请。你还在藏，为什么不出声？我怕伤着你。你是看不起我吗？你的剑确实不错，但比起当年的剑主还差一点火候。我还有最后一招，天外飞仙。这是天山阁的绝技，好强的剑法！这一剑不错。天外飞仙，若由你师傅使出，或许能伤我3分。你还要继续打吗？我认输。他认输了，这还没分胜负。西域人果然靠不住，不会是收了江离什么好处？什么情况？西域圣怎么认输了？他明明占着上风啊！难道他知道自己打不过？江离，我还会再来找你。哼，口气不小，我等着你。西域天剑山剑主的传人，倒也不算辱没师门。这个江离到底是何人？有点意思。东瀛选手柳生十兵卫挑战擂主江离。这个东瀛人好重的杀气，来者不善。在下柳生十兵部东瀛一刀流传人，听闻大夏极鹰大典高手云集，特来领教。哼，你的刀是为谁而出？为我自己，为东瀛武士的尊严。这个东瀛人好大的口气！你是不是还有什么话没说？数年前，东瀛浪人勾结海盗，在大夏东海上岸并屠戮多座渔村。此事，我东瀛武士确有责任。他居然还敢提！但我今日来大夏，不是来道歉的，道歉无用，死人不会复活。我来是为了证明一件事：东瀛武士的刀不只会杀平民，也能击败强者。我要用我的刀告诉天下，东瀛武道从未低头。请赐教。你承认那些事是东瀛的罪，却不道歉，还要来大夏耀武扬威。你以为打赢了我就能洗清那些血债？打不赢也要打。武士道不问对错，只问胜负。我今日站在这里，就是来挑战大夏的高手，仅此而已。好一个仅此而已！你东瀛浪人杀人放火你不管，他们逃回东游，你们庇护。现在风头过了，你倒想来证明武士尊严？难道是用我们大夏百姓的血血铺出来的？
我无法改变过去，只能用刀说话。出招吧！来。这个倭人的刀法确实精纯，此人功力在八风之上。千里这家伙到底有多强？这就是你所谓的武士尊严。连站都站不稳，还想为大夏百姓讨公道？我不是来还债的，我只是来证明东瀛的刀不弱于任何人。我还有最后一刀。柯文字一刀流，斩！我输了。你很强，但东瀛武士不会因为输了一次就放弃。我还会再来。你再来多少次都一样。你们东瀛欠下的债和几百条人命，不是打赢我就能抹掉的。赢了，我们赢了，大夏赢了！江离，江离，江离！好，哈哈哈哈哈！不愧是我的儿子！恭喜定南王，令郎文武双全，无父无犬子，定南河后继有人啊！江离，宇文特，等着我来找你。这不可能，他怎么可能？那个废物！闭嘴，回去再说。竟然还真给这废物当上大夏驸马了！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定南王长子江离夺吉英大典魁首，扬我国威，赏黄金1万两，绸缎1000竹，择日上建宁公主为大夏驸马，钦此。谢陛下隆恩。徐公公，那个江离，他真的只是纨绔吗？公主，老奴虽不知详情，但观此子绝非池中之物。江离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离儿，干得漂亮！不愧是我的儿子。儿子，如今你已是驸马了，要收一收以往的性子，别再让人看笑话了。父亲放心，我知道该怎么做。这个废物，原来全都是装的，他骗了我们所有人。放心吧，我不会让他得意太久，为娘会替你夺回这一切。离儿，陛下召我们一家入宫赴宴。赴宴？我又没立什么功，陛下请我干什么？你在大典上夺魁，陛下亲自赐婚，这是恩宠。今晚入宫都规矩些，别给我丢人。老爷，离儿现在可是驸马了，自然知道分寸。哼，父亲你放心，我一定好好表现。今日家宴不拘君臣之礼，定南王，朕与你相识30余年，这第一杯，朕敬你这些年为大夏做出的贡献。臣定当肝脑涂地，
以报圣恩。江离，宁儿是朕的掌上明珠，你既夺魁，便是驸马。日后若负他，朕绝不轻饶。臣一定打不还手，骂不还口。哼！父皇，你看他这副嬉皮笑脸的样子，哪有一点驸马爷的样子？陛下有所不知，我家离儿说话向来这般率性。臣父这些年虽尽力管教，到底是打小没了亲娘，规矩上总归欠缺了些。是啊，大哥平日虽不在书院用功，可论起这远出惊人的本事，我是真自愧不如。在陛下面前瞎说些什么呢？无碍。不过朕也好奇一件事，江离你在大典上用的武功套路是师承何人啊？我就没正经练过功夫，拳脚都是偷看我爹练兵，东学一招西学一招，后来去顺色楼看姑娘们跳舞，又悟出点身法，就这么回事。哈哈哈哈哈哈！爱卿，这次召你入宫，还有一件事。近来边疆那边不大太平，得有个朕信得过的人领兵坐镇一段时间。陛下但有所令，万死不辞。好，那就辛苦定南王走一趟了。查到了吗？圣女殿下，属下连夜调阅了定南王府的旧档。江离的母亲与宇文灭门案后1年，远嫁下定南王府，成为定南王江振茂的正妻。宇文氏被灭门，宇文新嫁入江家后不久后暴毙，留下了一个儿子江离。他自母亲死后便自暴自弃，被全大夏视为玩处废物。可这次极阴大典比下来，显然江离的内力不在我之下。那宇文痛又自称是宇文氏最后的血脉，那流着宇文氏之血的江离岂不是……还不能妄下定论。但有一点可以确定，一个能忍辱负重10几年的人，在极阴大典展示实力，绝不是为了出风头，绝对是有更大的图谋。接下来的日子里盯紧江离。是。宇文拓，3年前你断我师父双手，就算寻遍天涯海角，我也要找到你。圣女殿下跟了我3天，不累吗？你什么时候发现我的？从第1天开始，殿下轻功虽好，但在竹叶上踩出的声响和松鼠毕竟不同。你果然在装。姑娘，我都说了，我就是一个混吃等死的纨绔。3年见天山之巅，迎面修罗宇文拓与天剑山剑主交手，剑主10招内落败，且双手经脉寸断，此生不能再持剑。无独有偶，根据我的调查，江公子你身上流着的也是宇文氏的血吧？所以你费尽心思找到我，是为了来寻仇的？是你废了我师父的双手，无论如何我都要为他讨回一个公道。我当初断你师父双手，不是要废他剑道，而是当初他已经走火入魔了。剑道一途本该是人御剑，但你师父已经被剑御了，他眼中只有胜负，只有杀戮，剑成了他的主人，而不是工具。我师父是天下第一剑客，怎么会走火入魔？你说谎！剑主走火入魔的根源就是他手里那把剑。如果我猜的没错的话，那把剑恐怕是由人骨铸成。如今老子是大夏驸马，喝，都给我喝！今晚不醉不归。
江公子真乃豪杰，驸马爷千岁千岁千千岁。刚当上驸马就跑来青楼，江公子还真是本性难移，狗改不了吃屎。当今圣上刚把定南王调去边疆轮值，没他老子管着，他当然放开了玩。这叫山中无老虎，猴子称霸王。再来一壶。公子醉了，扶去后间休息吧。今晚的账都记在我名下。哎，姑娘放心，老身明白。公子，奴婢等这一天，等了整整15年。这些年辛苦你了，若不是你，我恐怕早就死在谢氏的算计里。另外，今天谢氏那边有动静，他的人去了丞相府，密谈了一个时辰。丞相准备要动手了。他调您父亲去北境，就是为了让您孤立无援。下一步，恐怕会在朝堂上发难。他在极鹰大典上看到我的真正实力，一定坐不住了。谢氏毒杀我娘的证据，他知道我早晚会查到。夫人临终前交代过，丞相势力庞大，背后靠山深不可测，让您千万不要轻举妄动，一定要等到时机成熟。公子，您怀疑是谁？现在还不能确定，但丞相能权倾朝野这么多年，背后没有皇帝的默许，绝不可能。这里面水太深，不能贸然下结论。那我们先扳倒丞相。对，丞相一倒，背后的人必然露出马脚。如果皇帝想借我的刀杀丞相，我就将计就计，等丞相临死前从他嘴里撬出真相。可丞相老奸玉滑，不会轻易开口。那就逼他狗急跳墙，先断其爪牙，再逼他反扑。人在绝路上，什么都会说。这也是夫人留给您的。她说，这块玉佩或许能揭开一个大秘密。端，这是先帝的年号端平中的字，为什么我娘的遗物上会有先帝的年号？奴婢不知。夫人说，玉佩的主人是当年宫中的一位贵人，那位贵人和夫人关系匪浅。先收好，以后或许用得上。娘，当年的真相到底是什么？不管有多深，儿子都会挖出来。江离最近在查丞相，他私下正在搜集当年丞相之女谢氏毒害他母亲的证据，已经查到一些眉目了。让他查去吧，丞相这些年也蹦跶够了。江离，你最好只是冲着丞相去的，若是查到了不该查的东西，朕不会手软。陛下，臣有本奏，臣吉母谢氏毒杀臣母宇文馨，证据确凿。药渣大夫证词、谢氏亲笔信俱在案中，请陛下为臣母主持公道。大胆！谢氏身为朝廷命妇，竟敢毒杀正室，简直是蛇蝎心肠！来人，将谢氏打入死牢，严加审讯，不得有误！陛下，陛下，谢乃臣之女，臣教女无方，愧对陛下，愧对定南王，请陛下降罪，臣愿代女受过。丞相为国操劳多年，朕岂能因一人之过怪罪于你？起来吧。谢氏之罪，由他自己承担，你安心辅政便是。此事竟如此顺利，皇帝连问都没多问一句，他在打什么算盘？年轻人步子迈太大，容易摔死，小心闪了腰。多谢丞相提醒，您老腿脚不便，还是多担心自己吧。听说最近丞相府的门槛都被查案的官员踏破了。哼！你来了，我的好大儿。你今天是来看我笑话的。你害死我娘的时候，可想过今天？你
她一个外来的女人，凭什么霸占你爹的心？凭什么让老爷对她念念不忘？要怪就怪她知道了太多不该知道的秘密。什么秘密？说清楚。丞相背后的人，你惹不起的。你查下去只会死得更惨。听娘一句劝，收手吧。你答应放我儿若木一条生路，我就告诉你，我就这一个儿子，你不能让他也死了。我答应你，只要他不来找我的麻烦，我不会动他。陛下有旨，赐谢氏死罪。小心，宫里的那位。宫里的那位，果然。大哥，二弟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深更半夜背着包袱，是要去哪儿啊？莫不是要出远门，连招呼都不打一声？让开，否则别怪我不念兄弟情！二弟，就这点本事，还想杀我？你连娘都没教好你。我娘已经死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大哥，求求你放我一条生路！只要你放过我，我就告诉你一个天大的秘密。说。丞相背后的人，就是……到底是谁这么不想让我知道真相？公子，这是宫里的御用剑，剑头上的纹路和宫中禁军的制式一模一样。能调动这种剑的，至少是皇帝身边的人。不一定，但灭口的人一定和丞相背后的人是同一个。他们已经坐不住了。那我们现在就动手扳倒丞相。不能再等了，丞相一倒，那人就会露出马脚。可丞相党羽众多，万一狗急跳墙，他越急，破绽越大。我就是要他狗急跳墙。大人，江若木已死，但江离似乎拿到了剑矢，而且他查到了庄子的位置。告诉那位，江离若查到我头上，我就把当年的事全抖出去，大不了鱼死网破。他不想我好过，我也不让他安生。你想借刀杀人，老夫也不是吃素的。江离，你别怪我心狠。奇怪，这块玉佩怎么和我母亲留下的遗物几乎一模一样？这绝不是巧合。公主殿下，您这玉佩好生别致，臣从未见过如此精致的玉器。这是父皇给我的，说是我生母留下的遗物，我一直贴身带着。公主的生母，臣从未听人提起过。我从未见过她。父皇说她生下我就去世了，连一幅画像都没有留下。抱歉，公主，提到了您的伤心事，是臣冒昧了。没事，父皇平时对我挺好的，只是偶尔会梦见一个陌生女人，我想那应该就是我娘吧。那便不打扰公主，臣先去更衣。公主说这是她生母留下的，我娘的玉佩也是宫中之物，这说明我娘和公主的生母一定认识，而且关系匪浅。公主的身世可能是揭开真相的钥匙。我到底是谁的女儿？为什么总觉得哪里不对？公主，您怎么了？是不是哪里不舒服？我昨晚又梦见那个陌生女人了。她说她是我娘，可我从未见过她。她为什么总是出现在我梦里？你去查一下，我娘到底是谁，不许告诉父皇。是，奴婢这就去办。
师傅他果然走火入魔了，这几天症状发作的越来越频繁，我快撑不住了。怎么回事？具体说说。每逢月圆之夜，师傅佩剑的剑身就会泛出血光，像是有血在流动。师傅也会就此发狂，力气大的惊人，几个弟子都按不住。他口中一直喊着皇兄饶我什么的，你明白吗？皇兄？你师父认识皇室的人？我不知道，师父从不提过去的事，但他反复说那把剑是当今皇帝赐的，还说那是先帝遗物。他一直对那把剑又敬又怕。带我去看看。你说的那把剑，我能看看吗？跟我来。这把剑如果是先帝的，为何会落到当今圣上手里？难道……师父说这是现在皇帝赐的，取材自极寒之地，可我从没听说过玄铁会犯洪荒。借我几天，我要找人鉴定。能查出师父的病因吗？或许能，就算查不出病因，也能查清楚这把剑的来历。宇文特，你来了，杀了我，求求你，我受不了了。这剑的材质不对，不是金属，是骨质，而且是人骨，成年男性的质骨。能查出是谁的骨头吗？需要对比，如果有皇室成员的遗骨样本，但这种事老夫不敢做。若我拿到样本，您能鉴定吗？老夫欠你的，你把样本拿来，我鉴。晚辈江离，为查真相，冒犯前辈安息，日后定当前来谢罪。公子，查到了，丞相饲养死尸的地点就在城外30里的庄子上。3700万两，他一个丞相，哪来这么多银子？但皇帝不动他，说明丞相手里有皇帝的把柄。这正是我要的。大人，江离的人查到了庄子的位置，他们还在继续挖，怕是连盐铁的账目也……不能再等了！告诉那位，江离若查到我头上，我就把当年的事全抖出去。是，属下这就去办。江离，你最近动静太大了，陛下让我查你的底细。查到什么了？我说你是纨绔，不可能是一面修罗，但我帮不了你太久，陛下疑心很重，已经在暗中派人盯着你了。多谢，再给我几天。你要做什么？扳倒丞相。禁军中有人知道当年的事，你若动手，我可以帮你，但只有一次机会。明天早朝，我就弹劾丞相。皇帝会治的罪吗？会，因为皇帝早想杀他，我只是那把刀。陛下，臣弹劾丞相私养死士3000，走私盐铁，贪污白银3700余万两，证据确凿，请陛下圣裁。你可知罪？你眼中还有没有王法？陛下，这是江离陷害他，一介纨绔，何能查臣？定是有人指使。证据就在陛下手中，丞相还敢抵赖？3000多死士的名单、盐铁账目、庄子的地契，白纸黑字，红章加盖。陛下，臣以为此事应当彻查。若丞相当真有罪，不能姑息；若江离诬陷，也不能轻饶。国有国法，家有家规。好，将丞相押入大牢，听候发落。江离，你继续查办。若有虚报，朕唯你是问。你以为你赢了，你会比我死得更惨。我在地底下等着你。丞相慢走，
路上小心。你来杀我？我只问你一个问题：当年宇文家灭门，主谋是谁？是我。你不是早就知道吗？我认了。你背后还有人，是谁？是皇帝。你永远不会知道，我就算死也不会告诉你。你若说出真相，我保你一命。我可以安排你离开京城，隐姓埋名。没用的，他已经派人来了。今晚我必死，你保不了我。大人，丞相畏罪自尽了。宫里的人终于坐不住了。骨灰吻合，剑的骨质与先帝长子衣冠中的骨灰残留完全吻合。这把剑是用先帝长子的正骨制成的。帝刺剑的人不是先帝，先帝那时候已经死了。是当今皇帝，而且他冒用了先帝的名号。为什么要冒名？为了掩盖真相，用先帝长子的骨头制剑，再赐给天剑山剑主，让世人以为这是先帝的意思。这样，剑主走火入魔，也不会有人怀疑到他头上。这把剑是用冤魂的骨头做的，我握了15年，听到了15年的哭声，日日夜夜不得安宁。你答应我，用它杀了那个凶手。前辈，我用此剑为您报仇。不杀凶手，我江离誓不为人。师父，您走好，弟子一定替你讨回公道。我跟你一起，我欠师父一条命，不杀那个人，我这辈子都不会安心。你留在京城，保护好自己。需要你时，我会找你。你若暴露了，我的计划就全完了。你要一个人去杀那个人？不，我要在天下人面前揭穿他的真面目，让所有人知道他是什么货色。这是郡主的玉佩，施主从何处得来？郡主他还活着吗？前辈认得这块玉佩。这是先帝长子为永宁郡主满月时亲手打造的。老身当年是先帝长子府的侍女，亲手将这玉佩系在郡主身上，一笔一画，老身都记得清清楚楚。永宁郡主，如今在哪儿？郡主被当今皇帝带走了。他杀了先帝长子，灭了满门，却把郡主当成自己的女儿养在宫里，对外说那是他的女儿，可谁都知道那是他用来堵天下人嘴的筹码。郡主什么都不知道，他喊了杀父仇人20年的父皇啊！宇文馨和郡主是什么关系？宇文馨是郡主母亲的密友，亲如姐妹。当年王府被抄，宇文馨拼死救出郡主，后来被皇帝的人找到，皇帝答应不杀宇文馨，条件是郡主必须留在宫中。宇文馨被迫离开，后来嫁下定南王府。所以，公主就是永宁郡主。我娘为了保护她，失去了自己的女儿，也丢了自己的命。谁派你来的？说！你查下去，只会死得更惨。黄泉路上有你作伴。公子，这是宫中暗卫的令牌，皇帝已经知道您查到什么了。他知道也没用，真相已经在我手里。可那位会灭口的，丞相江若木谢世，下一个就是您啊，公子。走了，我娘白死了，宇文家200多条人命白死了，公主的父亲白死了，我不能走，我要在祭天大典上当着天下人的面揭穿他的真面目，让他无处可逃。等公主知道了真相，她会站在我这边。你来了。
告诉我，我到底是谁的女儿？公主殿下，您的亲生父亲是先帝长子，当今皇帝杀了他，篡夺了皇位。您是永宁郡主，不是公主。他杀了我父亲，还把我养在身边。我喊了他20年的父皇，20年的父爱全是假的。是，他知道您是唯一知道真相的人，所以不敢杀您，只能把您留在身边。您是他用来堵天下人嘴的筹码。我要让他偿命，我要亲手杀了他。我帮你，您只需要在祭天大典上当众指认他，剩下的交给我。公子，公主怎么说？他站在我们这边，祭天大典他会当众指认皇帝。可皇帝身边有暗卫，禁军也会护驾，我们的人够吗？禁军那边，朱总领已经在安排了。祭天大典那天，至少5成禁军会听我们号令。万一失手？没有万一。若我失手，你带公主离开京城，记住，永远不要回来。公子，奴婢这条命是夫人救的，您在哪儿，奴婢在哪儿，奴婢不走。快了，等祭天大典，面具就不用再藏了。李二，丞相伏诛，你功劳最大，朕想封你为护国公，赐金匾1块，你可愿意？臣只想当个纨绔，求陛下成全。臣受不了朝堂上的拘束。好，朕不勉强你。不过，朕听说你最近去找了阿娜莎。是，阿娜莎的师父病重，臣去看望。毕竟在吉英大典上交过手，也算相识一场。朕听说天剑山剑主有一把剑，是先帝遗物。那把剑现在在哪儿？剑主已死，剑被阿娜莎带回天山了。他说是要葬在师父墓前。那就好，朕还以为剑在你手里。臣不敢，臣对剑不感兴趣，臣只对美酒和美人感兴趣。退下吧，好好当你的驸马，别辜负了宁儿。江离在说谎，那把剑一定在他手里。他眼中那一闪而过的东西，瞒不了朕。陛下，要不要派人？不急，朕要看看他到底想干什么。派人盯紧他，不要打草惊蛇。江离，你可别让朕失望，朕对你寄予厚望。公子，皇帝起疑了。他问起古将，我暂时搪塞过去了，但他不会罢休。那怎么办？加快速度，祭天大典之前必须准备好一切，一步都不能错。皇帝已经起疑，你必须马上离开京中，越远越好。我不走，我要亲手看着皇帝死，看不到结果，我死也不甘心。若你被抓，古剑落在皇帝手里，我们就前功尽弃了，你师父的仇也报不了。那你说怎么办？我听你的。这样，祭天大典那天，你带剑藏在人群中，等我写好，写好一起，你把剑扔给我，记住，只能扔，不能暴露自己。若你失手呢？我不会失手，但若是出了意外，你就立刻离开京城，永远不要回来，替我好好活着。好，我等你。有人来了，是冲着我来的。皇帝派来找剑的人。是，他们已经搜到城外了，你必须换个地方藏身，这里不安全了。去哪里？我在京城没有熟人。镇北王府，萧天策已经导向我们，他那里安全，萧战会接应你。父亲在后堂等你们，快进来，别让人看见。江离，你可想清楚了，弑君是诛九族的大罪，一旦失败，你爹，你身边所有人都活不成。皇帝杀兄篡位，以古治剑，屠戮忠良，他不配为君。我不是为了私仇，是为了公道。老夫当年也曾受先帝长子恩惠，若不是他，老夫早就死在战场上了。这份恩该还了。多谢王爷，大恩不言谢。加上朱统领的人，祭天大典那天，至少有7成禁军会听你号令。你尽管放手去做，外面的事老夫替你挡着。足够了，多谢王爷。
公子，宫中暗卫在查银面修罗踪迹，他们怀疑您就是银面修罗。查到了又怎样？祭天大典那天，面具就不用再藏了，到时候全天下都会知道。娘，快了，再等几天，您在天上看着儿子。这是当年皇帝写给丞相的密函，命他屠杀宇文家。老夫藏了20年，今天交给你了。宇文家200多条命，就因为这封假纸，就因为这轻飘飘的一页纸。皇帝杀兄之后，担心宇文家知道真相，所以斩草除根。皇帝需要你爹的兵权，否则他也逃不掉。我娘后来还是被灭了口。谢氏是丞相的女儿，丞相是皇帝的刽子手，你娘知道太多，所以必须死。她一直都在皇帝的死亡名单上。祭天大典那天，我要当着百官的面念出这封信，让那个狗皇帝身败名裂，让他尝尝什么叫众叛亲离。这把剑是你杀皇帝的武器，不能落在别人手里，你要亲手用它。这就是先帝长子的骨头做的剑。皇帝用他的骨头制剑，赐给天剑山剑主，让他永世不得超生。剑主握着它，被冤魂折磨了15年。老夫活了60年，见过无数恶人，贪赃枉法的、杀人放火的、欺男霸女的，但像他这样连自己皇兄骨头都不放过的，闻所未闻。所以他必须死，不是为了报仇，是为了让天下人知道，恶有恶报。祭天大典那日，老夫会带人守在宫门外。禁军若有变动，老夫替你挡着，你放心去做你该做的事。多谢王爷，这份恩情，江驴铭记在心。不必谢，老夫不是帮你，是帮公道。公子，若您失手，我不会失手。万一呢？这世上没有万无一失的事。若我失手，你带公主离开京城，永远不要回来，找一个没有人认识你们的地方，好好活下去。公子，奴婢不走。奴婢这条命是夫人救的，要死也要死在您身边。叶欢，你是这世上最后一个还把我娘叫夫人的人了。你若死了，谁替我娘上香？谁替我记住那些过去的事？娘，明天我替您讨回公道，替宇文家200多口人讨回公道。您在天上看着儿子。爹还在南疆，大概率不知道明天会发生什么。如果他知道我要杀皇帝，他会怎么做？他会站在哪一边？爹，等我杀了皇帝，你可能会恨我，但我顾不上了，对不起。朕登基20载，上承天命，下安黎民。今日祭天，其国泰民安，风调雨顺。且慢，小李，你要做什么？今日祭天，岂容你放肆？臣有本要奏关于先帝长子的死因，或者说关于银面修罗为何要杀你。银面修罗，他就是银面修罗，那个传说中的杀手。完了，他来了。你是银面修罗？来人，拿下他，格杀勿论。陛下，20年前您杀兄篡位，将先帝长子的尸骨制成古剑，痛苦15年，生不如死。血口喷人，你有何证据？古剑在此，剑柄铭文端平元年帝赐，
端平是先帝皇后，您却冒名赐剑。经院证鉴定，此剑骨材正是先帝长子的胫骨，铁证如山。臣作证，臣亲眼见过先帝长子遗体，骨剑的材质与墓中遗骨完全吻合。臣以项上人头担保。你们串通一气！我作证，他不是我的父皇，他杀了我亲生父亲，把我当成女儿养大。我是接先帝长子的女子永宁郡主，我喊了他20年的父皇，喊了夏父仇人20年的父皇。陛下，您还有何话可说？你们看见了吗？他要杀朕，他是来报复朕的。报复？宇文家264口人因你违旨含冤而死，我娘被你灭口，先帝长子被你残杀，尸骨被你做成这把剑，你有什么资格叫冤？成王败寇，你懂什么？朕若不杀他，他就要杀朕。皇位只有一个，谁心软谁死。我才3岁，你把我养在身边，让我喊你父皇，你夜里睡得住吗？睡不着，朕睡得可香了。你父亲那个废物优柔寡断，活该被朕取代。你以为他是什么好东西？你无耻！你不配提他，他再不堪，也不会杀自己兄弟，更不会把亲侄女当人质。朕先杀了你！朕后悔当年没杀了你，还有你后悔的事不止这一件，下去向先帝长子，向我娘，上宇文家200多口人请罪吧。臣替先帝长子，替宇文家264口人，替天剑山剑主讨回公道。请公主登基，国不可一日无君。万岁万岁！臣告退。朕，逆子，你敢弑君？爹，你这个逆子！我江家世代忠良，你怎么敢？你怎么敢杀陛下？爹，您不知道他做过什么。他是天子，不管做过什么，都轮不到你来杀他。你让江家成了反贼，你让我这张老脸往哪儿搁？王叔，他不是天子，他是杀我父亲的仇人，他杀了我亲生父亲，把我当成女儿养大。我乳娘宇文熙为了保护我，被他灭口。丁南王，老夫用项上人命担保，公主所言句句属实。老夫亲眼见过先帝长子遗骨，和那把剑一模一样。丽儿，你娘是……我娘是被谢氏毒死的。谢氏是丞相的女儿，丞相是皇帝的刽子手。他们怕我娘说出当年的真相，所以灭口。您一直蒙在鼓里。是我没保护好你娘，是我瞎了眼，娶了谢氏那个毒妇，是我糊涂啊！你也是被蒙在鼓里，要怪就怪那个坐在龙椅上的人。丽儿，爹对不起你娘，对不起你，你这些年一个人扛了这么多，都过去了，娘在天上应该能瞑目了。从今日起，大夏新君即位，朕追封先帝长子为端宗，宇文家平反昭雪，所有生还者免罪。江离护国有功，封护国公。陛下万岁万岁万万岁！臣只求一事。你说。放臣离开，臣想浪迹天涯。离儿，臣的心不在朝堂，臣只想当个纨绔，自由自在。准。离儿。护国公不受封赏，朕不勉强，但朕要赐他一样东西。这是朕的令牌，无论你在天涯海角，只要拿着它，随时可以回来。大夏的门永远为你敞开。公主保重，银环留下辅佐您，他是可信之人，他跟了我15年，比谁都忠心。你真的要走？留下来帮我不好吗？臣的心不在朝堂，留在宫里，臣会闷死的。我等你，不管多久。别等了，找一个真正能陪你治理天下的人，臣不配。公子，奴婢不走，公主需要奴婢，奴婢也答应您要照顾好她。照顾好公主，也照顾好自己，有事就托人带信给我。公子，奴婢这条命是夫人救的，您永远是奴婢的主子，奴婢一辈子记得您的好。我送你一程。你也要走？你不是说要重建天剑山？天剑山需要重建，但先陪你走一段，欠你的情慢慢还。离儿，爹对不起你娘，对不起你保重，到了地方托人带个信儿。爹你也保重。
好好辅佐公主。你真的放得下？放不下，但必须走。为什么？大夏需要一个好皇帝，那个人是他，不是我。我留在朝堂，只会让人说公主是靠一个纨绔坐稳江山的。她不需要这样的名声。你说的对，公主会是个好皇帝。走吧，前面有个镇子，听说酒不错。你的伤真的好了？早好了，皮外伤，不碍事。接下来去哪儿？不知道，走到哪儿算哪儿。师父的剑你留着，算是念想。前辈，你安息吧，凶手已经伏法，你不带走，让他留在这里，陪伴先帝长子和我娘，他们都该安息了。你有没有后悔杀了皇帝，离开公主，浪迹天涯？不后悔，杀他是为我娘，为宇文家，为公主的父亲，为天剑山剑主，是为公道。那你为什么不留在朝堂？公主需要你。我怕我留在那里会变成第二个丞相，人心会变，权力会腐蚀人，我不想冒险。你不会？你怎么知道？当年的皇帝或许也曾是个好人，谁知道呢？也许做个商人也不错，走南闯北，喝遍天下美酒，逍遥自在。你当商人，你不怕把本钱都喝光了？那就做个喝遍天下美酒的商人，喝完了再挣，挣了再喝。银面修罗死了，活着的只有江离。